难了呗。剧中移工看护口中诉说这些对家乡儿女的思念，对现在很多台湾家庭来说应该很熟悉。这是无独有偶剧团首度以在台移工、新住民及新住民二代为主角推出的作品《回城望乡里》的部分片段，就连新住民移工女性们聚集在美甲店互诉工作上的酸甜苦辣对白与动作都十分生动写实。叫你做 M 哥还鬼做 M 哥 ，M 空来点我呢。特别的是，剧中的演员全都是台湾演员，但他们说起越南语丝毫没有违和感。你要记着那个音调的抑扬顿挫，因为它跟台语跟广东话一样，它每一个字都有固定的音调，而不是像英语那样子飞来飞去，怎么样诠释都可以。导演郑嘉英表示，《回城望乡》希望透过女性外籍移工的角度，让观众同理心，感受他们身处异乡的心境，对这一群人有多一些的关心。我们是不是大家可以去面对一下说，其实我们是不是对他们有某一种的不谅解、不了解，或者是甚至于比较歧视性的部分，不管是言语或是生活上的。对，那其实大家都是和我们一样非常有这个喜怒哀乐，有血有泪有情感的一个个体。我不要去学校，我讨厌他们，他们都笑我，他们都笑我说我的妈妈是被买回来的。回城望乡2017年首演时就口碑爆棚，逼哭许多观众，并入围第16届台新艺术奖，最终入围作品肯定。今年再度重演，将于6月14号到16号在台北水源剧场一连演出4场，要再次带给观众满满的感动与醒思。中国电台记者杨仁祥、郑超伦台北采访报道。